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Natalie， 我的中文名字叫盛小慧。哎，奇怪咯，怎么会跟泥土音乐的盛小梅同样的姓呢？没有错，我跟小梅是一家人，我是小梅的姐姐。从小我们两个姐妹就喜欢哼哼唱唱，而且在我的记忆当中呢，常常会有一些有趣的事情。好比说我们两个在家里面分别在自己不同的房间里面，可能在做事的时候呢，我们都自己在里面哼着歌，而当我们从房间里走出来不期而遇的时候，常常会一阵惊呼，就说啊，怎么你也在唱这一首歌曲，非常的有趣。而且这种事情呢，并不是只发生一两次，是经常性的发生，所以我跟小梅其实是非常有默契的。那没有想到几十年之后，神感动小梅用音乐来服侍她，所以呢，也就在泥土音乐成立的时候，我就自然而然的也成为了泥土音乐的一份子。耶、yeah! 能够用音乐来服侍神，实在是最喜乐的事情，也是神所带给我的祝福。